老师好。那我们刚刚进行了智能字幕，对不对？那后来我们安装了字体，把这个字体改成繁体的，这样就对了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如果要修正的话，跟老师报告一下，请你在这里的字号这边把它放大一点。老师我看不见，记得要拉到有字的地方，点到文字 ，Hello 大家好。那是现在已经是繁体中文，其实字只在这里改就好了。来，我点一下哦。Hello 大家好，那就播一下吧。在这边快拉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是聪贤老师，又错字，点在这里，记得要点着它哦。玩电脑的守则叫先选取后处理。我现在点到这个文字，这时候呢，这边就是这个文字的修改功能。来，我现在点到这个图片，那这个图片可以做什么呢？位置调大小混合。如果我点到是音乐，那就是音乐调什么？调音量大小跟淡入淡出。所以呢，如果你画面跟它不一样，应该是你选错了东西。现在我选这个，我是聪贤老师。这时候就不用回到我的，这地方字还是错的呢它又改了。你看一下，它其实这边是，来大家看一下，因为这边呢，语音还是，可是它已经把它改成繁体了，是这个我们刚刚的字体的关系哦。来帮忙，那我是聪贤老师，我改一下哈。来，接着就是一张听过去掉了。好，今天和大家去介绍这个太长了，对不对？表示这个8的字体太大了，缩小点，到这里就好了。那这边又加个空格给他，不要那么急。再来，这一段没错。所以，今天很高兴呢。这里也没有完整的再来，要来，来，好像没有100%完整呢。去背。没点到它，去背，把这改一下。我看这里，其实这里没问题的 ，OK 吗？这里没问题，错字的地方改一下就好。去背工作哦，等我一下哈。我这边做法就是，下次你把字幕转出来的时候呢，就请你这边检查，听一下如果有错字的地方，就在右边这里可以直接做修改。听懂吗？这个，来。那改完以后，这个地方字体就搞定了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音效，这里音效很好玩哦。我们再回到这音频来，我们刚加了音乐。那譬如说，在这地方我再搞一下，手这么抖一下，我觉得这地方可以加个好玩的音效呢。来，剪映的音效非常可爱哦。来，老师看一下，我现在点的是这个叫音频，你看见吗？那这是音乐。当你展开来的时候，它有这一系列的音乐，请你把它箭头点一下，就会把音乐收起来。我点了。点开来的时候呢，好，这时候才会看到音效。来，这个音效我觉得非常棒哦。来，我们来看这个，你听一下然后点哎呦我的妈！各位应该都有听过这些吧？在网上常会加这些抖音啊。来，暂停一下。当我这边点播放的时候，它会把这个开起来，暂停播放都在这里。那老师注意一下，这里在看有点辛苦。我们会把滑鼠游标移到这里来，你看到吗？会变成双箭头可以往下拉。这样可以看到的。这个呢，这个再往下拉一点点这都是笑声，经典的笑声啊。来，我现在滚轮往下移动。来，再来看中意的地方，这里呢，有听过这些吧？这音效都好可爱，就是平常我们在网上看到 YouTube 他们做音效，这边他有提供给你这边有这些音效，我觉得它很棒呢。好来，那要加怎么办？加你懂了，就点。要讲位置我希望我手要开始摇的时候，有没有推一下？玩影片处理就讲时间点。来，我手举起来，我先听一下吧。介绍。来，很高兴，我先加个哇哦。来，我们先听一下这一段你看懂吗？就可以加一下介绍，然后接下来滚轮往上，你再移到时间点。好，这边再加个奇好玩的打卡声音，听看看。好，来，再把它点加，这次听看点加。来，我们再小听一小段。我很高兴来跟大家介绍，再动一下，介绍什么呢？再介绍这个剪映。好，来，全部做完之后，也许再来一个什么笑声的吧。那这里有些声音我觉得还不错，这个，哇哦，还有怎么惊吓的，
哦，它这些都还挺好玩的。啊，正确回答的时候会给什么？来，我们给个掌声好了，掌声在哪里？哦，任务完成的。等一下老师可以自己来那边看一下。来，我在最后面再加一下，我再跟老师报告一下哦。时间点的观念很重要哦。我现在拉到最后面快结束了，对不对？音乐要结束的时候呢，我再加一个按赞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哦，不要这个，正确回答。哦，不要这个了，卡通弹跳喝彩。好了，我就加这个好了。哎，时间点不对啊，你看到吗？出去了，对不对？点着它，把它拖移回来。好，那要结束，大家看一下吧。针对人物做区别动作，那等一下老师太大声了，当然你就知道了。这个可以加这个喝彩声小声一点。刚刚加这些声音，我觉得都有点太强了，这边都可以降低音量，这叫整体降低。来，我们再听一下。动作，那等一下我们就来试一下。来，请各位老师试一下，记得哦，我们刚把音乐展开了，你看不到音效哦，一定要把这个收起来。收起来的时候，音效这边它提供了，我觉得这些就是一般我们在 YouTube 看到那些网红他们所做的一些效果。